Hello， 大家好，我是 Lizard Wolf。我们接下来玩的是这一款《崩溃大陆》，虽然我不知道到底有几个人玩过了。好，我们就话不多说，直接开始游戏吧。宇宙航运局。哦，话说会因为直接跳到这个画面呢，其实它前面还有选择那个模式跟难度，我们就选择最一般的冒险难度跟什么模式啊？忘记了，反正就是最正常的模式呗。哦，好了，我这个机器人叫果汁机，他叫我再唱一首歌啊。真的是好了，我有点懒得看，这已经不知道我录了第几遍了。没关系，想看的就放慢动作自己看吧。我们接下来就是我们的任务就是运送包裹，然后意外碰到一个大魔头，等一下就出现了。哦，就是这个大魔头休哥杜克，等一下他就把我们船破坏掉。还有会破坏掉，就是因为这个果汁机呢，跟他讲了一个他需要的东西，就把我们的船炸毁了。看，它船爆炸就会可以取下电子保护器。嘿，对，太棒了，它就要把我们的船炸掉喽。看，我看炸得多惨烈。好啦，我们要准备逃生了。先走了，那还要救一下我的包裹。哦，这个电弧前期最好是不要被电到，不然太亏了这个血量。OK， 最基础的扳手去拿一下，扳手其实蛮好用的。扳手可以把它打爆。OK， 然后我们等一下要去拿，哎呀，我们要去拿上面的太空压派，这是可以回血的，对，还可以治疗，没错。哇，我们已经8分血了，完蛋了。没关系，等下下去之后还有得回血。好啦，我们接下来要逃生了，出发！船爆掉了，它都已经用那么久了，我们现在才爆。好啦，这就是我们最一开始的这个画面，崩溃大陆。好，换一个音乐了。这就是我们所在的第一个岛屿，算岛屿吗？算星球啦。船被炸了，然后从这里慢慢生存了，什么都没有，然后要开始建造一些东西了，来制造基地了。好，要先制造，说什么？忘记了。做这个地板，右上角这个地板，应该是要先做地板。那我们先摘这个草吧。然后下面这个水旁边这个我们还不能拿，这叫什么东西？还不知道。然后这个小花呢，是前期可以回血的东西，很好用，所以多采一点吧。后面就可以种植，就比较方便一点。不能种植前就要一直采，不然回血会不够。先制作一个这个，好，然后接下来，它这做好的东西不像麦块啊，甚至一些东西有包包限制，它没有，
就是无限存，所以这是超方便的啊。OK， 先9宫格吧，要砍树了。OK， 做好这个电锯、草锯。好，我们先去收集材料。这材料右上方都有写啊，收集草锯跟这个木头、木棍，好吧，先来收集吧。话说这个游戏也是我无意间在网络上看到的，感觉很好玩。我个人蛮喜欢这种生存向的游戏。哦，这个是大便，收集4个就可以种东西了。啊，你们不是大便啊，泥土啊，哎呀。然后这是最初始的怪物，它叫什么？独角河马。但是我们现在不能打它，没有武器，会被它锤扁呐、啊。哎，我们血什么时候满呢？什么？我逃生之后就满了，是不是？我要被打了，要被打了，快走，快走！叫声好好笑，呜呜呜！来扫这个 ，OK， 哎，没拿到，好，我去做个草锯呗。在哪里？在哪里？这边，这个随便拿一下。这什么？芦苇草，不知道可以干嘛，忘记了。好，先做一个这个吧。草锯。OK， 这样子应该就可以砍东西了。巨厉害的，这衣服真的是超强，木有神力。OK， 你接下来要做什么呢？看一下，哦，要做一个锯木台。哦，这样子，哦，要木头。好，我记得它前期会有那个，哦，这个可以打，但现在还不太需要，我就不打了，不要浪费时间。记得前期会很需要木头做房装，所以等一下我们就多砍一点木头，然后等着做房装吧。不知道今天可不可以进度可以到打这些河马，试试看吧。先快速的收集资源。不要打他，不要打他，离他远一点，不然他要打我。等一下应该就是晚上哦，我可以飞回去了。他现在叫我先传送走，好 ，OK。我们现在地图才这么小一个，之后就会变很大，没关系，先传吧。咻。OK， 建造这是什么？墙啊，到底是什么东西？叫什么？锯木台、工作台。这就是这个工作台可以做的东西了。还有东西要等慢慢解锁呢。又跑哪去了呢？又跑到我的衣服里了。好，把它出来吧。锯木台。哦，这些种子就是要等到我那个泥土合成可以种的土地之后才能拿出来放，之后你们就知道了。哦，他又要来找我麻烦是吧？看来要有武器胸甲。OK， 你看要14个，超级多。看我们总共要多少好了，算一下，10、24、24、35加9， 44。哦，要44个，好吧？还有武器，武器还不行，好吧？没关系，我们先去收集木头。往下收集好了。下面不知道有没有，这个好像也需要蛮多的，等一下我慢慢捡。这个草好像还好，但是就多打一点吧。好，快速收集资源。
新东西，这是什么？荧光灯，不知道好不好做。上次我玩呢是玩到第3个岛屿，但是呢我没有破关，后面就，而且我也没有很认真玩了，应该说我玩的非常的破进度的感觉，破任务。这次呢我就决定慢慢玩，把东西都照一照。哎，又看到一个新的怪，叫什么？浮游笑幼体是吗？是笑吗？不知道哎，口味不是很好。我好像收集的蛮快的。看这次没有打其他的东西，收集是蛮快的。话说，除了这个游戏，我之后也想玩个其他游戏，录成影片给大家看。只是不知道有什么游戏好玩的。啊，50个，差不多了，好吧，回去了。哦，感觉走蛮远的了。OK， 做一下，各做一个吧。哎，还不够，数字不够，再去建一个。不行，我要一次拿，不要一个一个拿，这样才能有开奖的感觉。哎，在这里刚好一个，注意它，去做。来，最后一个是那一个？这个吧，手套。OK， 好了，要来开奖啦。这也是有等级之分的。好，胸甲先，蓝色的哦，很好。还有吸血，超强的。装备，头啊，白色的，最废。魔鬼步伐，好了，加减。绿色的，普通。哦，它的这个颜色机制好像是白色、绿色、蓝色、紫色，最高好像是橘色吧？但橘色好像是特殊的。刚说就紫色，伤害反弹 92.27， 好猛哦！它打我多少等于就反弹多少。然后这就是橘色的，只是还没得做。这是什么？荧光枝，不知道什么可以用。叫什么？生物小窝。好，这应该是我们下一个东西了，下一个的工作站。但重点是我们要先把我们家要做起来。哦，扛2下，好烂。先做个武器吧。啊，还没好，好吧。做完武器，我们今天的目标就……我忽然发现，我穿什么衣服，我的人物上面也会有，之前都没有注意到。哇，快晚上了，他看来是要叫我去拿灯了。对，他叫我去拿灯了。来哦，他在扫描碎片。OK， 先开个地图看看，在哪里？哦，在上面。然后刚才拿到的是老人像，哦，这就是单纯一个雕像，没啥用途。好了，先去找灯，不然太暗了。大家看的也是很累。在这里，应该是这个水这边。哎，猜错了，这里吗？哦，在这里。哟，来做个木桥吧。用这个好了，它原本的飞船地板，去拿一下。有亮一点。虽然说这个亮真的是很没有感啊，
而且我觉得你们看了会很吃力啊，真心觉得。下次我应该把手机亮度调最亮。OK， 那我现在先调一下好了。也是新的读光攻锋。哦，这怪我记得超好打。好，先调亮一下，停。这样哦，这样好多了，这样好多了。OK， 都收集到齐了。我想看看遇不遇得到那个传送点，不然没有传送点，下次又要走这么远。哎，遇到了，看一下传送点的样子，会发光的传送点啊，太猛了啊。好，去做武器。OK， 到了，不知道会是什么样子的。开枪，蓝色的，不错，吸血，每秒攻击4，哦，好像还不错，先这样吧。我们还打一只吃我大宝剑，青菜味，还要打独角河马。好，接下来我们就先去，新东西了，斧头，这是锤子，应该还有一个是斧头。我拿的是剑，好，我们先用这个打打看。它这个就是会跳起来的怪，有时候跳2下，有时候跳1下。哦，击败了。爱踩东西的生物。图标。哦，好，我们先来看一下数据。哦，这是了。哦，它这个3个图形呢，就分别它的进化后的样子。最旁边的是最大只的，你看有普通型、巨大型，还有逆天型，超猛。还有2头肌强度，它掉的东西就这些。完好河马心脏、河马筋、河马脚趾，好像打中阶的就会有吊弹，到时候就可以拿它来一起打东西了。好 ，OK， 就这样吧，今天就先到这边吧。下次什么时候会再玩呢？其实我是很喜欢一直玩的人，所以我也不知道真的是我不知道什么时候可以有时间录影。好，没关系，应该1个礼拜会更一次啊，或是我会先录完，下次上片的时候应该是1个礼拜后。好啦，就这样啦，拜拜。喂。